月挣9800，我自己一个人随便花。我妈院里是小李子收了，9两个，然后买菜去。姐给我来个大骨棒，再来个塔拉巴，大骨棒帮我剁了，虾无花也给我来一条，一共59。妥了，谢谢姐啊。大姐，鱼耳骨给我来点，30。好嘞。姐，酸菜给我来2袋，别的不用了。多少钱？10块。好嘞。大姐，辣皮给我来2个，2块。行，走了，走姐啊，谢谢。大哥，烤鸭给我来1只，有烤好的没？有25。行，走大哥，谢谢啊。大哥，这西瓜挺好，给我来2个。16块4。啊，妥了，谢谢大哥啊。齐活回家。这天气吃顿菜，屋里就得越凉快越好。最近新入手一台 TCL 小来意真省电 Pro， 这个空调主打就是高效节能，它采用 AI 大数据节能运行技术，可以做到一键开启节能模式，省电效率更是达到40%。关键这个空调本身就是超一级能效，电量都是可视化的，天天用多少电，手机就能实时查看，吹出的风也特别柔和，超舒服，性价比真是超级高。开整酸菜大骨头、青椒月牙骨，一盘冒烤鸭、麻酱大拉皮儿，一盘李子，一个西瓜。满上，我先捞块大骨头，给它晾上，再来2片五花肉。这炖酸菜的时候，五花肉就给它扔里。你就吃吧，绝对能给你香迷糊。天热就得拌点这东北大拉皮儿，多放点麻酱。凉生生的，麻酱味儿老浓了。大骨棒晾好了。这酸菜炖的大骨头味儿老正了，这火候炖的成到位了，都脱骨了。白色这地方不是肥肉啊，算是猪窝骨。蘸点蒜酱，来弄一口。我认为骨棒上这块肉是最香的。今天买点月耳骨，炒点辣椒。20脆5的就整这块，脆还不硬，老好了。我感觉这烤鸭做辣口的挺好吃，鸭腿抹了啊。完美。看我摘这小李子味儿怎么样？这小味儿老爽了。快点酸菜汤，拌点大米饭，再配上一片五花肉。小时候就这配置，我能糊了2碗饭，老下饭了。今天这大哥说西瓜碰上就炸，我看看怎么事。我去，哎呦我真炸了啊！炸是炸了，但是看着不怎么熟，确实不咋甜。兄弟们，美好的生活源自于内心的快乐和心情。